大家好，我是阿胖，今天分享一个家常拉面的做法，口感筋道，做法简单。小麦面粉500克，加入3克食用盐增加筋性，喜欢口感更筋道的还可以打入一颗鸡蛋。之后加入凉水200克，选用凉水的目的是不破坏面粉的筋性，这样做出的面条口感更筋道。搅拌成絮状，揉成光滑面团，面团要揉得瓷实一些。由于现在气温干燥，要放到保鲜袋里面，防止风干，盖上盖子，先醒面30分钟。30分钟后取出面团，直接用擀面杖擀开，不要再揉面，揉面会破坏面粉的筋性。擀成厚1厘米的面片之后休整一下，休整成长方形，上下两层再撒一点干面粉，防止粘连。最后盖上保鲜膜，醒面40分钟，醒的时间越长效果会越好。40分钟之后再用刀切成宽约1厘米的长条，慢慢用手拨开，宽度尽量切得均匀一些。然后是6到7根，分成一组。面条不要切太细，太细的话一扯容易断。再撒一点干粉，防止粘连。之后取出一组，两手反方向旋转一次，再用力轻轻的扯开，之后再对折，再次扯开就可以了。去掉头围，起锅热油，倒入腌好的雪菜末，翻炒均匀。炒出香味之后倒入肉末，因为雪菜本身含有盐度，所以不用加盐，加一点老抽上色就可以了。最后淋入水淀粉，翻炒均匀。水开下入面条，用筷子拨开防止粘连，翻滚2-3分钟之后淋一点生水，再次翻滚起来就可以出锅了。倒入炒好的雪菜肉末，喜欢吃什么菜就加什么菜，淋一点红油辣椒，放一点香菜，翻拌均匀就可以开动了。这样做的拉面口感筋道，而且做法简单，喜欢的话可以试试哦，下次见。